如果被弹嘴的是周冬雨，他会不会给关晓彤一巴掌？2016年马思纯玩游戏被惩罚，结果被关晓彤用橡皮筋弹成了小黄鸭。如果当时受处罚的是周冬雨，即便给关晓彤100个胆子，他也不会这么做。表面上人畜无害的周冬雨，私底下早就把马思纯折磨得够呛。2020年周冬雨1.08亿片酬冲上热搜，在大家口诛笔伐之际，挡枪的却成了马思纯。原来当时不知为何，一个周冬雨和马思纯聊天记录突然后发制人，被顶上热搜。记录里周冬雨给马思纯取得外号壮宽肥，立即成了大家津津乐道的谈资。当大家都在谈论为什么马思纯这么胖时，却忽略了周冬雨为何能有1.08亿片酬。这是一场好公关，只是伤害的却是另一位姐妹马思纯脆弱的内心。从2016年起，两人就一直以中国好闺蜜的形象出现在众人视线，两人一起拿金马奖、国坎讲段子，逗得众人乐不可支。谁料英国地图还没看完，周冬雨便为了片酬亮出了匕首。后来伊丽静问起为何周冬雨不带马思纯玩时，马思纯犹如被掐住了喉舌，无法辩解。你把周冬雨当朋友，人家有时间跟你做朋友吗？其实马思纯早就应该看出周冬雨的真面目。2019年，死丫头于正突然发了一条攻击性很强的微博，讽刺某女演员经不起批评，演技还差。有网友猜她说的是马思纯，她否认了，但同时表示某人在对号入座，自己并不喜欢某人的表演。虽然没有指名道姓，但大家也猜出她说的是马思纯，因为之后她又发了一条朋友圈，称某人没有熟读张爱玲，而是把顾曼桢演成了农村出身的伪文艺女青年。这讽刺的就是马思纯在2018年发了一篇读后感，被大批嘲笑不懂张爱玲。马思纯究竟哪里得罪了于正？后来有人发现，前脚骂完马思纯的于正，后脚却跑去支持周冬雨1亿片酬合理。对于同一对闺蜜，却相反两种待遇，于正的这番操作早已揭露了姐妹俩面和心不合的事实。而周冬雨面对闺蜜都敢这么做，不熟的关晓彤倘若谈了她的罪，恐怕也不会有好果子吃吧。选马思纯离开张哲轩的唯一方式，就是让鹿晗变心。2017年，马思纯跟鹿晗参加快本玩游戏时，她突然对鹿晗说了一句：“我希望鹿晗永远都红下去。”所以红的一向淡定的鹿晗也惊得瞳孔放大。其实这不是马思纯第一次向鹿晗释放魅力了，早在2006年参加跑男时，他就给鹿晗写了一句非常暧昧的留言：“鹿，好想再和你一起吃泡泡糖。”之后游戏过程中又抱着鹿晗的脚，一边喊对方老公，一边说他的脚好香。虽然有戏谑的成分，但总感觉以马思纯的神情状态，她即便再入戏也不会对一名男性说这种话。再就是之后的快本，两人在一起玩游戏 battle， 鹿晗问马思纯的问题大多是一些直男式的问题：“请告诉我你的身高体重，请你说出你的朋友里面最抠的三个朋友。”而马思纯问的却大多有关鹿晗的择偶标准：“那个，你看一个女生最先看的身材的哪个部位？三个。你合作过的女演员里面，你最喜欢的三个。你选择女朋友的三个标准：脸小、白。”还有头发长。从这些细节可以看出，两人一个有心，一个无意，甚至有点抗拒。因为鹿晗跟马思纯相处时，总是会刻意把问题往冷场的方向带。有次马思纯穿睡衣录节目，坐在旁边的鹿晗没觉得不好意思，反而说这衣服像自己老妈穿的。马思纯瞬间冷脸。要说鹿晗直，但他对关晓彤时又很好，所以只能解释为他对马思纯不感冒。后来在经历了与欧豪分手之后，马思纯的审美与择偶标准突然直线下滑，找了一个被大张伟评价特爱装的18线歌手张哲轩。马思纯真该找杨丽中和一下自己的毒性。
到时仍不免感到悲哀。